你听说过白池女士的故事吗？如果没有，那就请听我讲一讲吧。那是发生在夏天的事情。一天早上，我在刷牙时忽然发现一颗后槽牙上出现了黑点，估计是蛀牙了。当时正是期末周，天大地大也比不上背书大，再加上这颗牙并不怎么疼，我就没太放在心上，只想着等过几天考试结束再去看牙医就好了。于是那天我就如往常一样找了一间教室默默复习，直到夜幕降临，有个同学离开了教室，他走时没有把门带上，走廊里的背书声传了进来，显得有些嘈杂。我下意识想起身去关门，门口却站着一个女人。当时正是夏天，大部分人都穿着短袖短裤，那个女人却穿了一身貌似很厚实的西装裙，而且半张脸都被挡在一顶帽子的阴影下，让人一眼看过去就觉得很不舒服。我愣了一下，没有立即起身，另一个同学却仿佛没有看到那人一样，走过去砰一声将门关上了。那人谁呀？不会是复习压力太大，跑出来做行为艺术解压了吧？我吐槽了一句，随后就低下头继续看书了。不知是不是情绪问题，我总觉得那颗蛀牙开始隐隐作痛。回到宿舍，我找了消炎药和止痛药吃下，随后就躺在床上昏昏沉沉地睡了过去。半梦半醒间，我忽然觉得非常闷热，明明开着空调，为什么这么热？还有我的牙，痛的就像是拿钻头钻着神经一样，根本无法忽视。那颗蛀牙竟然这么严重吗？明天我就得去看医生了。我想坐起身，再吃2片止疼药下去，然而努力了半天，却根本动弹不得。我的意识醒着，身体却仿佛还在沉睡。怎么回事？这是鬼压床了吗？如果是平时也就罢了，但现在我的牙真的很痛啊！我努力想控制我的身体，挣扎，终于我的眼睛睁开了。然而另一双眼睛就这样与我四目相对了。这双眼睛的主人就是今晚出现在教室门口的那个女人。我惊恐万分，却只能眼睁睁看着女人轻轻蠕动了几下嘴唇，对我说道：那颗疼痛的牙此时更似乎要在我的口腔中烧灼起来，而这疼痛就好像专门为了印证她的话而生一般。女人微微一笑，对着我再次说道：挑选时，还未等到这个疑问在我脑中成型，女人就已经缓缓张开了嘴。这个家伙嘴巴张开到将整个头颅都快分成2半，而这所谓的口腔里密密麻麻全部都是牙齿。这到底是什么？我的身体仍然动弹不得，但我又能清楚地感受到闷热、恐惧、疼痛以及额头上渗出的汗水。他的催促声仍未停止，数不清的牙齿几乎快要怼到我的眼前。最后我终于忍无可忍，冲着他大声喊道：我才不挑啊！随后我身上一轻，而当我再次睁开眼时，天已经亮了。在去医院的公交车上，我不断搜索着和那个女人有关的消息，慢慢的，有关她的传说真的被我拼凑了出来。网上那些所谓的知情者称那个女人为白池女士，她似乎是一种都市怪谈般的存在。据说她口腔内全都是健康白皙的牙齿，而她会随机选择蛀牙的人，让他们从自己口中挑选牙齿，
从而换掉坏牙，重新获得健康干净的牙齿。所以他算是一种善良的家伙吗？不论是真是假，单就昨晚那个经历而言，这些消息起码让我不那么紧张了。你这颗牙坏得很严重啊，已经是需要拔牙的程度了。拔牙？这对于年纪轻轻的我而言，无疑是个大问题。而医生为我讲解了半天之后，又补充道：你这么年轻，如果合适的话，也许可以做一个智齿牵引。智齿牵引？是的，这样的话，你……不，医生，我连忙打断他，我没有智齿啊。诶，怎么没有？医生顺手拿了镜子过来，指着那颗蛀牙后面的地方说道：你这颗智齿看起来长得还不错呢。他手指的地方的的确确长着一颗完整的牙，可明明昨天这里还没有的。这太不可思议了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样的事？我不由自主地想到了那个白齿女士的故事。难道她真的给我送来了一颗新的牙？我按照医生的安排去拍了片子，而当医生点开电脑上的影像时，我真的没有办法向你完全形容我当时的心情。那张片子上显示，我的整个口腔里密密麻麻全是埋在肉中即将长出来的新的牙。这是个很奇怪的故事，对吧？白齿女士会请蛀牙的人从自己口中挑选新的牙齿，而如果要拒绝她的好意，就需要明明白白地说清楚才可以。否则，如果让她误解，她很有可能会慷慨地将自己所有的牙齿都送给你。好啦好啦，不要露出那么奇怪的表情啦，这只是个故事嘛。牙齿是要陪伴我们一生的，无论如何都应该好好清理，用心保护它们才行啊。话说，你最近蛀牙了对吧？